小伙伴们，大家好啊！今天给大家来一期罗技狗皮王2代黄色的鼠标拆解和微动更换视频啊。这个鼠标是一个全新的罗技狗皮王2代原封的啊，黄色。然后今天直接把它拆了换微动啊，大家跟我一起看一下这个鼠标，好在哪里，然后手感怎么样，拆解，然后做工怎么样，拆解难不难啊？咱们一起来看一下。我要撕膜了，生产日期是23年第9周，2309，就是2023年的第9周啊。这是去年2月份生产的吧？23年2月份生产的，有1年了。这鼠标全新的，也是我刚刚收到货的。然后咱们打开啊，这鼠标没有问题啊，黄色全新，真好看，兄弟。这个膜也都在。咱们撕膜了，兄弟们。没有划痕，咱们通电 ，OK， 没问题。然后咱把它的那个接收器拿出来，下面就是它的接收器，还有延长的这个转接啊，咱们不用这个转接，里边这个东西就不看了，咱们直接拆鼠标，把接收器通电。手感很硬啊，狗皮王的模具是非常成熟的，适合大部分人使用。然后这个鼠标会有一个核膜线，你们可能看不太清楚，但这里会有，每个鼠标都有。然后听一下手感。很硬啊，这个手感，然后咱们给它换一对微动啊。咱们现在看拆解，第一步还是先把这个脚贴加热一下，然后防止这个脚贴流胶。虽然它是全新的，但是这样好拆一些。挺热，脚贴拿下。它脚贴是3层啊，好多。脚贴是2层的，好多小伙伴说那个瑞哥，我一拆之后没有露出螺丝孔啊，是因为你只拆了1层脚贴啊，因为下面还有1层。然后你们换脚贴的时候必须要拆掉2层啊，一定要露出螺丝孔。OK， 这样咱们就拆掉了。咱们现在开始打螺丝。鼠标没问题，2309。打开主板也没有问题啊，兄弟们。断开数据排线，然后再断开这个电池线，电池线不能硬拔啊，容易把电池线弄断。借助点工具把这个电源拔开 ，OK， 然后咱们把这个电池拿下来。这个壳子不是后喷漆的啊，兄弟们，这个黄色插在逻辑驱动上是可以显示黄色的。电池拿下，然后咱们继续拆。螺丝是不一样的啊，你们第一次拆的时候把螺丝分开放置，不要放在一起。然后咱把这个左右键键盖拿掉。我修的实在是太多了，已经基本都背下来了啊。然后左右按键是欧姆龙的白点，G1定制微动。把这个按键板的螺丝拿掉。4颗螺丝，然后注意这个滚轮的弹簧啊，这里会有一个弹簧，不要让它崩飞。滚轮拆掉，然后把这个卡扣拿掉。好，这样就可以了，兄弟们。然后咱们现在开始换微动啊，换的微动是左键欧姆龙的蓝点，右键欧姆龙的新红点。给它找这个65到55克的欧姆龙蓝点，左键稍微软一些，因为这个黄色的外壳我不知道为什么手感都会偏硬一些，可能是跟这个外壳的材质有关系。然后右键咱们选择一个欧姆龙的新红点，这样左硬右软，避免小伙伴盲狙啊。尽量给它挑一下。这个软，就用这个。OK，那咱们拆微动啊。
先加一点焊锡。原厂是这样的，兄弟们，看一下啊。OK， 那咱们现在开拆。然后咱们在这个3个微洞这儿均匀的滑动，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见啊，这样就掉了，然后就在这儿滑动，啊，这样就拆掉了，兄弟们看到了吗？然后把微洞放在一边，然后咱们用吸器啊、吸气带啊，都是可以的，把这个焊盘清理干净。不要太大力去怼这个主板，因为这个主板它很薄。你如果一边加热一边怼它的话，会把这个主板变形，然后导致手感会有异常。就轻轻的压在上面就可以了。然后咱们继续，然后看一下焊盘啊，兄弟们。然后咱们找一点这个维修老的530。工具什么的我橱窗里边都有卖的，你们可以去看一下。清理一下这个焊盘，宛如原厂，兄弟们。然后咱们现在把右键垫高一点，找一点这个特氟龙胶带，把右键垫起来一点点。剪合适大小的这个胶带，看看长不长啊？应该是正好。OK， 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咱们在这个胶带上钻3个洞，让这个微洞的引脚能够穿过去。OK， 咱们穿过去了。咱把这个微洞焊接上，先焊接一个角，把它固定上，先让这个微洞老老实实在上面待着。然后咱们再把这个左键也装上。OK， 然后咱们把这个焊点加上焊锡，然后看一下兄弟们啊，这就是我焊接的焊点啊，宛如原厂。兄弟们，这手艺行吗？可以吧？OK， 左蓝右红，然后咱们等它凉一点，再往回装。如果不凉的话，容易把这个骨架这里烫化啊，一定要等它凉一点，然后咱们再往回装，摸一摸。OK， 现在可以了，已经凉下来了。然后咱们把这个排线先插上，换了微洞就等于放弃质保啊，兄弟们，要三思啊，土豪除外。然后咱把这个弹簧还压在这个滚轮上，这时候要用手动的螺丝刀，为什么不用电动的啊？这个自己体会一下，用手动的把这4个螺丝拧好，然后拧的时候要对角拧，不要就是都在左边拧，然后都在右边拧，要对角啊，这也是要注意的地方。把这4个螺丝拧好之后，然后咱们把这个左右按键装回去。然后感受一下这个声音，没有之前那么硬了，但是也是清脆的，因为换的还是欧姆龙系列的微洞，会跟新的有手感上的差异啊。然后再用手动的把这个4个螺丝给它拧回去。然后电池啊，这个胶不行了。咱们用新的电池胶给它固定一下，还是用咱们3M 的电池胶啊，剪合适大小的一块，好像剪的有点大，不过没关系啊，咱把这个侧面也包裹一下，然后这样电池就不会掉。稍微大了点，剪掉不要。粘的时候把这个底下也粘上，侧面也粘上啊，这样就没个掉了，兄弟们啊。OK， 然后咱们把这个排线插回去，最后把电池连上，
然后扣狗皮王的外壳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啊？要先扣上面，然后再扣下面，这样就可以了。然后咱把这个底壳的6颗螺丝拧好。因为我的电动螺丝刀是带刹车的啊，所以就没关系。里边最好是手动，然后咱们通电啊，听听声音啊，比之前软很多。右键啊，猩红点，左键欧姆龙蓝点 ，OK。然后咱们今天这个全新的狗皮王黄色鼠标拆解和微动更换视频呢就结束了，谢谢大家观看啊，咱们下期再见。